大哥，车有问题吗？我认真感觉这个车子有点不对劲，声音特别大。声音特别大是吧？什么时候有声音啊？加油的时候啊，踩油门的时候。对，那你试一下，声音好大的。再踩一脚。好，可以了。听这声音应该像那个排气管漏气了，就是那个烟筒嘞，那个烟筒坏了。哦，烟筒坏了是吧？对。那你帮我看一下。好了，你下来，我帮你开车。这一台车排气管漏气的点我们已经找到了，就是这一个接口损坏了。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一块板已经变黑了。为什么这一块板会变黑？其实道理非常简单，因为这个排气管漏气的时候，它那些尾气会喷出来，而这个尾气里面有碳黑的颗粒，喷出来的那些碳黑颗粒它就会粘到这个隔热板上面，所以我们会看到这一段非常的黑，两边是非常干净的。所以我们排气管漏气的时候，只需要去找那个排气管附近有没有这种碳黑颗粒粘的那些地方，如果有的话，大概率来说就是下面所对应的那一个排气管出现了问题导致的一个漏气。而且你们看这个排气管下面它也漏，它这里也有这种碳黑的一个痕迹。然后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听到没有？这种就是典型的排气管漏气发出来的一个呲呲的响声。只要你踩油门，这个响声还会变大。来，踩一下油门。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很简单，只需要把这个螺丝拆了以后换一个接口垫就可以了。在拆这个排气管螺丝的时候有一个诀窍，就是我们在拆之前一定要在这个螺丝这里要打上一点点刹车油，淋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很多兄弟可能会想，为什么不打机油而是打刹车油？其实我告诉你们啊，刹车油的渗透性非常好，你打到这里的时候，那个油就已经渗透到那个螺里面去了，所以在拆的时候就会非常的轻松。打了这个刹车油以后，这个排气管的螺丝在拧的时候就会非常的丝滑。我们把这个接口垫拿出来以后，就可以明显的发现这个接口垫已经老化了，都已经散掉了，所以就会出现漏气的那种情况。像这种情况，我们只需要装一个全新的接口垫，把这个螺丝拧紧，这个位置就不会出现那种漏气的情况了。这一台车由于这个年份比较老了，所以我们还要沿着这个排气管找一找，看有没有别的漏气的地方。当我们检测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可以明显的发现这里之前是修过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啊，这里还有一个洞，看到没有？这个位置也会出现漏气，等一下我们也要修复一下。这个排气管如果生锈穿孔了，有一个洞，像这种情况我们是需要去更换这个排气管的。但是像这种车比较老了，而且配件也不好找啊，其实我们也是可以通过焊接把这个洞把它补上，用这种方法也是可以修好的。这个排气管的接口垫我们已经装好了，现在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效果非常好啊，没有任何的异响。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焊接的位置。也很明显，这个位置已经焊好了，不会有漏气的情况了。